就是这个减震器顶胶，在行驶的过程中，减震器直接把这个顶胶给顶穿了，非常的危险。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专注于汽车知识分享的小陈。今天来了一台马自达3，这台车在行驶的过程中有异响，车主没有及时的处理，就在前天，减震器把顶胶给顶穿了，行驶的过程中非常的危险。现在在行驶的过程中还是有异响，等下我们再去检查另外一边的减震器跟顶胶轴承，看一下到底是什么问题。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减震已经更换过了。原先在开车的时候，减震器顶穿顶胶了，在开车的过程中还是很危险的。现在我们也拆这条减震下来检查一下，还有顶胶跟轴承。现在把刹车分泵给拿出来，把刹车盘拿下来，旁边的这些附件已经拆完了。等下我们只要拆上面这3颗螺丝，就可以把这个减震器给拿出来。现在这个减震器已经拆出来了，减震已经漏油了，没有压力。这个是顶胶，这个顶胶如果损坏的话，过比较大的坑或者减速带会有那个咕噜咕噜响声。这个是顶胶轴承，如果这个顶胶轴承坏的话，我们在打方向或者转弯的时候就会有点轻微的异响。现在的话，我们就问这个减震器，还有这个顶胶轴承这3样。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减震器已经拿回来了，新的减震器比旧的减震器长那么多。这个漏油泄压了，等下我们把这些新的安装回去。现在减震器我们已经全部安装好。这台马自达3经过我们更换减震器、顶胶轴承以后，现在异响已经没有了。汽车上面产生的异响有很多，有些异响你不及时处理的话，可能也会影响我们的行车安全。所以我们在行驶的过程中产生异响的时候，一定要及时的检查。如果你想了解更多的异响，可以关注我，进我主页去看一下其他异响的原因。本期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喜欢小陈视频的可以点赞加关注。